爸妈，哎呀，老妹儿，哎呀，呀，这大家孙哪儿都回来了？快进来！姐，快进屋！快点的！爸妈，我回来了！大爷大娘，哎呀妈呀，可算回来了！这去你老子多少日子了？你说？是呢，你不想家呀？才回来呢。老妹儿，你看看，这老给我的零花钱，我都没舍得花。我给你买个衣服，你看看。啊，姐，你对我太好了！快去试试去。哎，好看不？好看。对了妈，我老还得拿个茄子呢，咋吃啊？拿了吧，给妈妈，给妈给炖了吧。这热乎辣天的，还炖这玩意儿啊？哎呀，别炖了，热乎的谁能吃进去呀？你这里我做个皮腿茄子，可好吃了，上炕等着，快啊等着等着。女人爱潇洒，男人爱漂亮，不知的不觉的就迷上了。我说你潇洒，你说我漂亮，谈恋爱说情话的甜蜜。现代人条件好，爱情更能抓得牢，谈到终身大事就有烦恼。有爱情还有面包，有房子还有珠宝，潇洒漂亮怎能吃得到？女人爱潇洒，男人爱漂亮，潇洒漂亮怎吃得饱？女人爱潇洒，男人爱漂亮，不知的不觉的就迷上了。我说你潇洒，你说我漂亮，谈恋爱说情话的甜蜜。现代人条件好，爱情更能抓得牢。来，皮腿茄子好嘞，快来，多尝尝看看好不好吃。哎呀妈呀，没想到啊，老妹儿，这茄子还能这么做呢。我真是见所未见，闻所未闻呐！我的妈呀，这回真是开眼了啊！长见识了。是，走。啊，老闺女，啊，做酥脆酥脆的，真好吃啊！哎呦我，还番茄酱，妈爱吃啊，酸甜酸甜的。好吃，老妹儿，我能吃这5大盘呢。这确实比自己好吃哈！能让我妈跟俺眼神下，我家种18亩茄子呢，刚吃吃不完，全让我妈砸了。俺家没少种18亩，都炸了，好吃，哈哈哈！我尝尝。好吃。我们的青春啊，昨天在记忆里生根发芽，爱情滋养心中那片土地，绽放出美丽不舍的泪花。